大家好，我是阿耀，今天来到野柳假日螃蟹市集。11月26前，每周6日都能尝到肥美秋蟹。买了2只3点蟹和1只花蟹，花了918元。市集有待客清蒸，3斤以下150元，以上300元。据说花蟹肉质紧实，3点蟹是吃它的海味，各有特色。经过12分钟黄金时间，3只螃蟹红红火火的出锅，2种蟹肉质肥美，都好吃。自己偏爱花蟹，肉比较厚和弹牙，花蟹的肉质绵软，就看个人喜好。许多游客都买好几斤回家。农业易游网上有许多好玩的农游体验，等着大家探索台湾之美，跟着要体验人生美妙。